大家好，你家隔壁的我又来了。今天咱们来看这台战损级别的交换机。看到这一侧这个塑料面板都已经磕碎了，然后我又翻遍了这个包装，我也没有发现它的另一半的这个尸体，然后我就赶快给这位老铁拍照发过去了。因为像这种情况，如果得不到这位老铁的这个确认的话，这个机器我是不能动手的。正当我以为这个机器这个状态是由于快递造成的时候，这位老铁他回话了，另一半的尸体在他手里呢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个机器他发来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了。言归正传，这是一台华为的5720 24个千兆的电口加4个万兆的光口。据这位老铁反映，这个机器目前插电是不停的重启。现在我也插电，我们看到指示灯是亮的，系统灯是在不停的闪，停了，又开始闪，又停了。串口线咱们插上了，看一下电脑，我们看到它现在报错，这总跑啊，拔电。我们看到它现在报的呢是 DDR3 这个内存错误，下边一堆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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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王，我这小本的水平我也看不懂啊，就看着一个 DDR3 这个错误。根据它目前这个状态，这个报错这个问题肯定是出在相关内存方面。不是 CPU 不读内存，就是内存颗粒坏，再不就是内存没有供电。不墨迹了，咱们直接开拆。机器拆开之后，我们看到里边是锃光瓦亮啊，就连风扇上面也是一尘不染呢。就这个机器的工作环境，它应该比老王我的生活环境都要好。刚才咱们说了，造成现在这种情况，这3种可能，咱们就从最简单的先来。这个就是它的内存供电。我们看到这个 1.5 这是正常的，你像这种供电出问题的概率太小了，这没有问题。板子现在彻底拆出来了，它这个内存颗粒呢是在反面，在这块。咱们现在的过程呢就是由浅入深，一步一步的来，就像干那啥似的，你不能一下就干到最深。接下来咱们就干这个内存颗粒，兼容的内存颗粒我现在已经准备好了，稍等片刻。干的时候呢，你不能太用力，你不能上去就拿镊子撬啊，拿这个东西拿那个撬棍撬，那样的话你这太暴力了，你得轻轻的来回动，要不然你那么暴力，焊盘干掉了，你机器不就废了吗？你还得去补焊盘，你要给它足够的时间，慢慢的进行加热，温度速度都很重要，你要来回不停的动，你不能总在一处。拿下，脱平，新的旧的你干的时候手法基本都是一样的，不过干包好的新的时候一定要更慢一点，然后呢温度你不要干的那么高，时机到了它会自动的就归位了，然后轻轻的推一推。OK， 内存颗粒已经成功的干上，咱们简单的拼装一下。大家看我现在干的事儿就知道结果了吧？你换了那个内存依旧没有卵用啊！他妈的这个嘴啊真跟开了光似的，怕啥来啥呀，就是 CPU 的内存通道挂了，没招了，我又给他干了一个 CPU。 所以说有些时候吧，你看着这个故障它并不一定说是就出在他身上，你说这种情况你让我提前报价有什么意义？你说他报的内存故障，你谁能想到是 CPU 的问题？轻轻的推一推 OK， CPU 已经干完了，我真的不希望再出什么幺蛾子了，再出幺蛾子我就放弃了。现在我们插电，漂亮，已经过内存自检了，系统已经成功启动。
命令行，一切正常，没有问题，反馈都是正常的。Web 界面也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数据传输自然也是没有问题，一切正常。此情此景，我还想吟诗一首啊。故障看着很不大，一语成谶全趴下。CPU 内存都已挂，还好老王库存大。历经磨难均换下，成功启动 OK 了。本来肘子已上桌，最后只剩鸡腿了。本期视频到此为止，拜了个拜。